接下来孟老师要介绍这一题啊，这题目很长哈。他说，被诊断为不孕症的，其实有分成两类，第一类是可以接受人工受孕，然后可以怀孕的；第二类呢，它根本不能够用人工来怀孕。好，那第一类的患者占了所有不孕症的 P， 它是一个比例，1/3啊，2/2啦，还是多少？好，100%13啊等等，不管。好，那每一次啊，这些第一类的去做人工受孕会成功的几率是 Q， 啊 ，Q 也是一个几率，可能是57%啊，或者32%啊，类似这样哈，或者1/3啊，多少哈？那每一次成功或者不成功，它是独立的。那这些不孕症的患者啊，除非你人工受孕有成功，否则你根本不知道你是第几类的。也就是说，你可能你是第二类的，就是没有办法成功的。那你一直做，你也不知道你是不是有没有机会成功，你还是不知道。好，除非你有成功，你永远不知道。那 A 问你说，那不孕症的患者在第一类的第一次人工受孕失败的几率要怎么算？好，那我看我直接写在这里。好 ，A 的部分呢，就是说你第一次会失败，分成两种。第一种就是你是第一类的，然后去做失败；第二种是你是第二类的去做失败。好，那你是第一类的话，第一类的它所占的人数是 P， 好，这是一个百分比。那么乘上你这一次去做，你会成功的几率是 Q， 那会失败的几率呢？1减 Q， 好，这是第一类的去做失败的，那要加上你是第二类的去做，那也失败了。第一类的占的 P， 那请问第二类占多少？1减 P， 那第二类去做会有成功的几率吗？没有，所以它一定失败，一定失败的几率就是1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你把它化解一下，就会变成是什么？就是1减掉 P， P 是消掉了 ，P 消掉了，对不对？1，这是 P 乘以1嘛，它就是减掉 P 嘛，所以 P 刚好消掉，对不对？所以是1减掉 PQ， 好。所以我们的答案应该是1减 PQ， 可是他写这个乘开跟这个不相等，所以这是错的，大概吗？好，那再来看 B 呢？他说啊，在第一次人工受孕失败的情况下，要问你说，那这些人是属于第二类的几率有多少？好，那这个显然是一个条件几率，我也直接写在这里。那这个条件几率呢？分母呢是人工受孕第一次失败的，第一次失败的几率我们刚才算出来是1减 PQ， 对吧？1减 PQ， 那你是属于第二类的，就是刚才这个，好，就是1减 P 乘以1，是不是应该这样？好，所以这个是1减 PQ 分之1减 P， 这对，好 ，B 的话，这个到这里。因为你刚刚在那边扯。对，没关系。对啊。好，看一下这个跟刚才的答案是一样的，所以这个 B 是对的啊，这个是对的。好，再来我们要看 C 啊，C 呢，他说医学如果进步使得 Q 提高了，那么在第一次失败的情况下，属于第二类的机会会降低。那刚才所做的就是这么多哦，所以呢，我们来看 C 的部分呢 ，C 的部分就是1减 PQ 分之1减 P， 然后你这个就是属于第一次失败，然后属于第二类的，它的几率。那当然，它是说这个增加，那这个增加就是分母的部分减掉比较大，整个分母会变得比较小。整个分母变得比较小的话，整个分数就会变得比较大。所以这个几率增加是对的。好，所以。他说降低哦，降低是错的，要增加才对，增加才对。好，就写错了，不好意思。好，那猪呢？他说在第一类做第一次就成功的几率呢，会大于做2次的。好，那我们就看猪的部分，第一类的它占了 P， 然后它做了就成功，成功就是 Q， 对吧？好，那这个跟
做2次，做2次就是第1次失败，第2次怎么样？成功，对不对？好，做2次才成功的，好，那这个跟谁来比较？第1次失败了，它占了 P， 然后第1次失败了就是1减 Q 啊，因为成功是 Q， 所以失败就是1减 Q。在这样的条件下，第2次做，好，做的是成功的，那成功的话，当然就是 Q， 好，那是 Q。然后他说这个这个会比较大，对吗？这个有没有比较大？好，那我们就来看一下，这个显然是PQ 乘上1减 Q， 好，这个 PQ 把它放一起。那 PQ 这个后面没有写，就是乘以1。那1跟1减 Q 谁大？当然1比较大，因为这个 Q 是一个几率，它是在0跟1之间，1减掉它也是在0跟1之间，所以它就会大于它。哎，这个是对的，是对的，可以吗？好，最后1，他说如果这个医学进步使得 Q 提高了，那么在第1类做第1次就成功的几率会增加，那做2次才成功的几率会降低。好，那就是这个做第1类嘛，好，会成功做1次的就是这个 PQ， 他说会增加，然后做2次才会成功的就是 P 乘上1减 Q 再乘以 Q， 这个会降低，对吗？好，来，我们说 Q 增加了。P 乘以 Q， 那 Q 增加，所以这整个会增加，这对啊，好，这是对的。那这个呢？这个是 Q 增加，可是 Q 增加的情况下，1减 Q 是怎么样？是减少的。那一个减少，一个增加，那这个到最后会增加还是减少？不知道，不一定。好，这个是他说它会降低，那这个是不一定的，那就要看你这个到底是哪一个会变得比较多。好，所以我们的答案呢就要选的是 B 跟猪，看看有没有。